10月即将上线韩剧速览。10月即将上线一波精彩韩剧，涵盖奇幻、爱情、历史、剧情等多种类型，带你走进浪漫与成长的精彩世界。许愿吧，精灵。许愿吧，精灵将于10月3日起在 Netflix 播出。本剧由李秉宪、安吉镐联合执导，金银书执笔，主演金宇彬、裴秀智、安恩真、卢长炫和高圭碧。许愿吧，精灵讲述了一个奇幻浪漫喜剧故事。沉睡千年的灯神金宇彬苏醒后，与情感缺失的人类裴秀智展开了一场围绕3个愿望的奇妙旅程。金宇彬饰演的灯神自称撒旦，风趣又带点病态的幽默，与裴秀智饰演的冷酷女主形成强烈反差。两人的相爱相杀关系充满火花。剧中裴秀智的角色以强硬态度掌控局面，展现独特魅力，而金宇彬则在长发造型下散发别样风采。预告片中，两人从互相嫌弃到逐渐靠近，夹杂着金银书一贯的犀利台词和奇幻设定，让人期待这场别开生面的爱情故事。此外，卢长炫的天使身份引发猜测，安恩真等角色的神秘设定也为剧情增添悬念。这部剧以其独特的金银书式幽默和浪漫，势必掀起一波热潮。宇宙嫁给我。宇宙嫁给我将于10月10日起每周5、6在 SBS 播出。本剧由宋贤旭、黄仁赫联合执导，李荷娜打造，主演崔宇植、廷沼民、裴娜拉、申瑟琪和徐范俊。宇宙嫁给我以一场为了赢得豪宅的假结婚为核心，讲述了一段甜蜜又激烈的浪漫喜剧。崔宇植饰演的 Kim Woo-jo 是传统糕点店宁顺堂的第4代继承人，完美主义却对他人漠不关心。与廷沼民饰演的 Yu Mary 因一场意外成为假夫妻。Yu Mary 是个敢爱敢恨的设计师，面对未婚夫背叛和房产诈骗的她，毅然向 Kim Woo-jo 求婚，开启了90天的伪新婚生活。二人在预告片中从针锋相对到心动一刻，甜蜜的吻戏预示着浪漫升级。配角裴娜拉饰演的 Baek Sang-hyun 则暗中监视这对假夫妻，为剧情增添笑料与悬念。这部剧以轻松幽默的风格展现了命运交织下的爱情火花，值得期待。台风商社。台风商社将于10月11日起每周6日在 TVN 播出。本剧由李娜静执导，张贤书执笔，主演李俊浩、金敏和、金文熙、程冬日和金智英。台风商社以1997年亚洲金融危机为背景，讲述了新手社长李俊浩的成长故事。李俊浩饰演的 Ken Tae-pong 曾是纨绔子弟，却因家族企业台风商社面临破产，接手公司重担。他与金敏和饰演的 Oh Mi-seon 携手，在危机中寻找希望。Oh Mi-seon 是个勤奋的长女，肩负家庭重担，凭借毅力在公司中成长为职场女性。剧中还有 Up-Go Street Boys 组合，以李俊浩和金文熙为首，展现了青春与友情的热血能量。预告片中 Kang Tae-pong 的魅力和团队的搞笑互动令人捧腹，而 IMF 背景下的奋斗故事则传递了温暖与力量。这部剧不仅有笑点、泪点，还有对普通人坚持不懈的深刻描绘，令人动容。玛丽和古怪爸爸们。玛丽和古怪爸爸们将于10月13日起每周1至周5在 KBS ETV 播出。本剧由徐用秀执导，金宏柱打造，主演何成礼、金显佑和朴恩惠。玛丽和古怪爸爸们讲述了少女康 Marie 寻找亲生父亲的爆笑又温馨的故事。贺成礼饰演的康 Marie 是个冷静理性的实习医生，面对复杂家庭环境和母亲的闯祸日常，他内心深处却藏着对父亲的思念。突然，3位父亲黄东珠、孔正焕和柳震同时出现，各自坚称自己是 Marie 的亲生父亲，引发了一场亲子风波。金显佑饰演的 Lee Kan-si 是 Marie 的温柔男友，与她共谱甜蜜恋曲，却因突如其来的家庭秘密面临挑战。
预告片中3位父亲的搞笑争斗和 Marie 的无奈表情令人捧腹，而她与男友的深情互动则为剧情增添暖意。这部剧以幽默笔触描绘另类家庭的诞生，适合喜欢温馨剧情的观众。死江流明月将于10月31日起每周5、6在 MBC 播出。本剧由李东贤执导，曹承熙执笔，主演姜泰武、金世正、李信荣、洪秀珠和陈九。死江流明月是一部融合灵魂互换的浪漫历史剧，讲述了王子与商贩的奇幻爱情故事。姜泰武饰演的Lee Kang是失去挚爱的世子，内心满是复仇的火焰，却意外与金世正饰演的商贩 Park Do-hee灵魂互换。Park Do-hee虽失去部分记忆，却凭借机敏和口才成为商界翘楚。两人从对立到相知，擦出火花，展开一段啼笑皆非的浪漫旅程。李信荣饰演的 Lee Won 是个孤独的王子，卷入命运般的爱情。洪秀珠饰演的 Kim Woo-hee 则为家族野心而挣扎。陈九饰演的 Kim Han-chol 是个冷酷的权谋家。剧中既有宫廷的阴谋与背叛，也有轻松幽默的灵魂互换桥段。预告片展现的演员化学反应令人期待。这部剧将历史与奇幻完美结合，值得一看。零指将于10月通过 TVING、Wolf 和 Watcher 播出，具体日期待定。本剧由李彻和执导，全一智执笔，主演朴持厚、赵俊英、崔普敏和朴柔娜。零指改编自同名网络漫画，讲述了一群青春少年通过绘画社团寻找自我价值的治愈爱情故事。朴持厚饰演的 Song Woo-eun 是个平凡的高中生，内心充满不安，却在绘画社团 Spirit Fingers 中找到归属。赵俊英饰演的 Nam Ki-jeong 是个外冷内热的模特。崔普敏饰演的 Gu Sen-ho 是温暖的学长，朴柔娜饰演的 Nam Green 则是干练的社团会长。预告片展现了社团成员各自的色彩，从害羞的 Baby Blue 到热情的 Red Finger， 每个人都在绘画中找到自我。剧中不仅有青春的悸动，还有对成长和梦想的深刻探讨，视觉风格还原了漫画的温暖色调。这部剧将为观众带来一场关于青春与治愈的视觉盛宴。以上就是2025年10月待播韩剧盘点，从奇幻浪漫到历史爱情，从爆笑喜剧到温馨治愈，每一部都各具特色，令人期待。你最期待哪一部？是金宇彬与裴秀智的奇幻火花，还是姜泰武与金世正的灵魂互换？快在评论区告诉我们。最后别忘了点赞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第一时间解锁更多韩剧资讯。我们下期再见。